好，午安。今天我继续来分享我们 ArchiCAD 上次有跟大家分享说，实际上我们 ArchiCAD 用这些2D 的部分画这一些平面图，其实是很方便的我们也不需要去记很多工具啦，因为 ArchiCAD 它2D 画这一些线条的部分就是这一些工具，线工具、聚合线的工具、弧。然后云形线，其实只要这几个，其实你的这一些2D 的部分，其实就可以完成，不用去记很多的指令，因为它其实怎么拖移、复制这一些，其实都是很基本的指令了，都是这个你只要用了几次，也不用弄了几次，我今天教你，你就会，好，那我们2D 画好以后，我想到这个，我刚才讲到这个，我就忽然想到其实因为我们室内设计以及技术室嘛，其实很多对我们室内设计有兴趣的，就会去考试嘛，因为我们在考试的时候都是用手绘然后你要真的跳到我们业界来，真的要能够来工作的话，自己的兴趣，那你还是要学一个绘图的软体嘛。这个时候我就觉得你可以去思考我们 ArchiCAD 的因为它可以省去你很多画图的一直重复的画的一些动作。可是这问题又来了，因为我们外面设计公司其实还是习惯用 AutoCAD 加 SketchUp 去画图啦。这个我也没有办法。好，好，那好离题了。好，OK，好，那上次我们画完之后，我们现在开始我们要来画我们的3D 了嘛，对不对？好，那3D 的时候，那我们就要开始来跟大家介绍这个楼层。楼层就是我们 ArchiCAD 在画3D。所以我们在画3D 的时候，我们就要开始去建我们的楼层。好，因为它也可以在我们的透天也可以这样子啊。如果我们以一般我们大楼，我们就在设计这个楼层我都习惯把地板和就是我们去丈量的净高，就是我们的设计楼层分一个楼层，然后天花板也是一个楼层，因为可以帮助我来做设计。好，我们设定好之后，那我们开始就来画我们的平面图。我们在画3D 的时候，譬如我这个是平面图，我就会再从工作组这边开一个平面配置图，跟我们这个刚刚我教学这个地方很多不一样。为什么我要这么做？我把它丢过来之后，因为我可以在我的设计楼层，我可以去把它直接这样我先把这个给关掉，我先把它拉到其他的地方好了。好，你看我这样的描绘参照有没有？我只要打了描绘参照，我在我的设计楼层这个就可以看到全部。但是我没有要这么多嘛，所以我刚刚才说我要在这边再设计一个平面配置图，所以我在我的设计楼层这个地方，我就把描绘参照给打开来，有没有？所以我就可以在这边直接画我的3D 了。好，那我们 ArchiCAD 我今天要跟大家介绍，就是我只要用一样，我只要用墙、柱子、梁。还有板，我就可以把我们的线框图都画完了。其实这个东西你也不用去学，你只要我跟你讲一下这个是什么啊，你就自己就会了。只是剩下的就是一个习惯啦，就是你用的越久，你的速度就越快。实际上他有没有要去背一些东西？他没有要背啊，他就是纯粹就是看怎么讲？就是你看他的指令去填数据就可以完成了。就好像我现在要画这个墙。好啊，墙是多厚？墙是多厚？那我可以很随性的就这样子，我就可以知道这个墙是多厚20，好，20公分，那我就把我的这个墙，你看这个像这些元素，这个我今天就不讲了，我就把这个看墙的厚度，我就把它设定成20。啊，至于这些高度，刚刚我们已经在这么多设定好了嘛，所以你看它内线都已经这样子了，然后它的表面的材料是什么都有了，这个就是我们的图层就是墙，就有了。所以你看我只要在这边画，它就直接就上来了，对不对？它就直接就上来了。啊，柱子就是柱子嘛，所以我就不建议在这边画了。好，你看我就这样子画。这个有一个小地方我有发现，所以我们可以从这边先把它这样拉过来，没关系。
我们在用 ArchiCAD 画的时候，我们可以随时去跟它，因为你发现这样子不好用，你可以直接用我们一个 Back 按键，就回复的一些按键，我们把这个参考点改到另外一边来。好，它可以很随性啊，很随性的这样子看现况，我们就可以去做一些调整。好，然后我们在画，因为 ArchiCAD 的门跟窗，它是它是必须跟墙是结合的，它不能独立存在。所以我们在用 3D 用 ArchiCAD 画 3D 的门跟窗的时候，我们必须要先有墙。所以我们现在先把墙给画出来。好，我刚刚目测这个地方，我就感觉这比较小，所以你看我们压个 M， 我们就知道，你看这个18公分，所以我们就把这个地方直接厚度改成18公分就可以。好，这个基准点我们都可以把它改掉啊。柱子是柱子，好，所以我们就不用去管它。好，所以我们那我们接下来就是这个比较小的墙，我们一样压 M， 好，我们就知道这个12公分，那我们就把这个改成12公分。但是因为我们有一些差距，就是它的一些涂层谁盖谁，那这个是砖，我们就把它改成砖好了。好，那厚度是12公分嘛，我们就直接改成12。这个好像比较小，这个11，好，没关系。我们先把12，这也是11，好，没关系，那我们就这个就是11，好，直接就把它改过来。好，接下来应该是12了，我们来测量。12，对，好。那我们就把这个厚度改成12。好，你看我们现在这样子，我们可以随时去选它，压 F5，我们就会看我们现在的现况。好，我们就可以看到我们的现况。好，这个就是你看我们刚刚这样子拉一拉，好，我们室内的这些墙就好了，对不对？好，墙我们就是用墙的工具。那接下来我们把柱子，柱子给画上。柱子我们就是柱子的工具嘛。好，其实ArchiCAD它很多东西我们都一开始都不用去伤脑筋。为什么？我来示范给你看。譬如我现在点进去，好，这是因为一开始我有设定过，看像这个超过了，它这个描图，它这个什么描绘参照，它可以有这一些谁会比较清楚，谁比较淡，都可以在这边来做那个来去调整。好，我们看我们只要这个宽度，我们只要在这边，我们就可以直接去，因为我们平面图已经画好了嘛，对不对？我们3D 图必须要跟平面图它们是一起的嘛，不要说3D 图画3D 图，平面图就是别人尺寸又都不起来。好 ，ArchiCAD 是不会这样子的。好，因为我们都是这样子在画的嘛。好，因为这几根柱子是一样的。好，这个一看就知道没遇到，那也没关系嘛，你就把它给拉过来就好。好，我们画完之后，我们再看看刚刚那个图。你看，这个发现我们这个不对，这个柱子为什么比较高？没关系，我们来选它。好，我们再压 Ctrl T 来看的这个数据，它是3.2米。好，我们刚刚室内是3米。好，所以我们只要把这个地方改成是3米就解决。好，那我们现在都画好了。它画好之后，你看我们这样画好，那接下来就是画门嘛。好，还有画窗。门我们就是 ArchiCAD 就有门的工具嘛。好，门的工具，那我们就去找一个门的工具。ArchiCAD 的门也是都是靠数据这边填写。好，有它的宽度，好，有它的样式，好，有它的样式，然后还有这个门的宽度，然后墙的厚度，好，墙的厚度，
然后还有一些缝隙，这个它很细，我们不需要。哦，还有这个样式，你看也重复了。哦，还有护门板，这个什么是护门板？好，就是这个我们没有去用到啊，看你有没有要把手。好，要把手，那我们就把它打开来。好，这个是2D 开启和3D 开启的角度。还有这个2D 平面，你看它，你就可以知道它是什么了。你都可以去试看看。好，2D 我们可以在2D 这边看它是什么意思，我们都可以在这边去打出来。好，3D 也是什么开口线，好，什么这个我们看看，我们不需要，我们就不用。好，看都是这些数据。好，这个就是我们的材质。好，材质它有写模型的材质。好，还有一些这个什么宽度，这个多少，好，这个都可以。很多东西你用久了，你都可以去尝试。好，你看都是这一些，这个进来多少，好，这个比较细部有用到，我再跟大家分享。好，你看都是这一些，好，都是这一些。好，这个门槛的高度，好，这个白铁，或者是石材，你要多高，好，都可以。好，材质还有一些这个平面的这一些材料，好，这个你都可以去尝试。这个不是材料，就是这些线，你都可以去试看看，对不对？你都可以去试看看，你要改成什么线，你都可以去试看看。好，每个东西你只要弄过也是 ArchiCAD，你觉得这个是你要的，你就把它存成是你的最爱。你以后只要去打开这一个，就有这个最爱了。你也不用再去重复去填写了。所以你使用 ArchiCAD 的时间久了，你会越来越快，越来越快。然后整个东西整个它的做出来的3D 材质都是你公司比较很专属于你的。好，比如我这样设定好的时候，我就直接就把它填进来。好，就直接把它填进来。我往哪个开向，太阳在哪边，这个是没关系的啦。好，这个因为我们有门槛，所以我们要知道它外面有太阳的地方就是外面，因为我们那个刚刚有那个门槛是在外面。这个我们就要注意。如果没有门槛，当然就没有关系了。好，那我们就这样子把它打开来。好，往内至于你说这个宽度不对啊，没关系，我们就把它拉过来就好了，对不对？好，那你看一下我们的3D，好，是不是？你看我们3D 这个门就画好了。好，那你说你想要再去调整它的细部，好，我常常说我们用 ArchiCAD 的话，画3D 我们要用剖面图来配合。好，比如你看这个你发现它离地这么多了，是哪边出问题？好，就是这个地方。好，你看这个它有离地10公分，有些东西你只要用久了，你就知道是哪边有问题，会很快。一开始你当然会不知道嘛，其实用久了你就很快。就像我这样一看就知道是哪边有问题了。你用久了一定也会，因为它都是数据调整。因为刚刚我说，我们 ArchiCAD 有个好处就是我在拉剖面图的时候，我就可以直接在这边去拉它的这个高度了。我就可以在这边就可以去把它拉到我要的高度，我要的宽度。因为刚刚宽度已经有到了啦，所以我这个也就不必要。好，你看它都可以直接在这边。好，那你看我的门我就好了。它实际上还有一些像我的这个。像这有2间厕所，厕所门有门槛，因为我们刚刚大门也有门槛，所以我就可以把这个东西给放进来。好，这个定位点我可以稍微改一下。好，太阳在外面，这个在这边，我就把它给拉进来。然后我就把这个缩小。至于它的材质，好，它的门的样式，那我们再来重新这边，我们再来重新看一下。好，这样是门槛嘛？好，这个样式我们可以把它改成另外一个样式。对不对？它有很多，连这些门你都可以自己去设计，对不对？连这些厕所的门你都可以自己去设计。好，有没有要把手？有没有要把手？你都可以自己去思考。好，那我们就先这样子。材质的部分，那我们来看看这个材质，因为这个是室内嘛，我们就不要用这个金属，我们可以把它先把它改成。木材的好了，好不好？改成水平这个，好，这个你都可以去调整自己公司要的，甚至你是什么材料，就请厂商付这个材质给你，好，就是会很完整，好，那我们这个就好了，那我们就可以把这个，我们用这个吸管，好，吸管把它做出来，好，所以我们。
吸。好，我们去吸它，我们就可以来这边去画它了。LT 是吸管，好，你看它这样子，它就直接跳到这个门的工具了。好，刚刚没有出来，我也不知道是什么原因，可能是我刚刚哪个动作有问题啊。好，看这样子，因为这个门，你看，因为我们有描绘参照，我们就知道这个门框。好，这一间这个主卧室这个厕所门有点小一点，好，但是也没关系。好，那我们再来看一下。有时候我们会找不到，那我们就画这个什么布满视窗。好，我们就知道我们刚刚选到的这一个有没有？我们选到的这一个。好，那我们再来然后我们来布满视窗。好，我们就可以这样子，就跟玩电动一样。好，我们就可以这样进来看。好，你看这一间厕所，厕所门好了。好，还有这个厕所门好了。好，那我们接下来就来放我们的房间门。好，房间门。好，房间门实际上就是就不需要这个门槛而已嘛，对不对？那我们就来这边，我们就把门槛给关掉就好了，对不对？然后门的样式、门扇的类型，好，我们就看我们的房间门要是哪一种的。好，假设是这一种的。好，那我们就先选这个。好，因为这个其实这个就纯粹就是调整而已。好，这边有一个门。好，那我们就直接把它放过来。至于宽度那些都没关系，因为其实我们没有门槛的话，实际上太阳在哪边也没关系啊。这边你看这边就没有办法画了，因为我们刚刚在画这个墙的时候，我们没有把它延伸过来，那我们就把它延伸过来就好了。好，我们再来用这个魔术棒，有没有？我们去吸它，魔术棒，好，我们继续吸它。好，我们就有这个数据了，数据我们就来去点它。好，就这样子。好啊，接下来我们再用我们这个平面图去做这个拉伸就可以了，去拉到它，它有多大？好，你看这个它有多大？好，你看这个墙有点错，但是我们也没关系，因为它刚刚我们知道有什么11、12。好，你看我们去点它，我们把这个给拉过来。好，这个也是，这个门是在这里。好，你看我们再压一幅，你看我们连这个门啊这些窗，你看我们很快就拉好了。好，如果你觉得你想要让一间的这个，好，你想要让一个门它要打开来，好，你看你可以在这边开启的地方这里，好，3D 开启看你要开多大的角度，好，它就会打开来。好，所以你在看3D 的时候它就有。好，你看我们的门也画好了啊，接下来就是窗一样的意思嘛。好，就是我们就一样，就是到窗的这个工具，好去选，因为 ArchiCAD 它的窗它有几个就是有这一些怎么电头这些东西，你都可以依你的习惯去看你要怎么去利用它。好，假设我这个是一个滑动，因为它的线框图是有上面是没有，前面那个是一开始是落地窗这个是两扇的落地窗。好，那我们就先把它这边，我们就直接放进来就可以了。好，这个一样，这个是这个锁点的这个问题。好，我们就把它拉过来。好，那这个地方我们就把这个地方给拉过来。好，这边有另外的窗户。好，另外的窗户这边也有其他的样式，它有这样的2开、3开，这边都有，还有一些这边可以让我们自己去玩的、去调整的就是说它可以写可变嘛，可变的意思就是说，就是说我们可以这样子去变，譬如我这个地方上面这个宽度这个是多少？好，同一边框，好，这个都可以，我们都可以去把它做一些设定。好，我来看一下
这些，因为这边其实对我来讲，我都比较少用。好，那我来看看这个，假设我这个是0呢，这个也是0。好，它都可以这样子去做设定。好，我只是分享这个地方因为我很少用这个，我可能要来习惯一下。好，那我们一样来过来这个滑动窗这里。它有材质啦，这些材质实际上我都是后来我才去做，这个也是每个设计师的习惯。好像我都是先把这些窗户都把它先放好。好，如果这个描绘参照我们不清楚的话，有没有？好，那我们可以把这个画淡一点。好，我们可以把它弄淡一点，有没有？我们可以这样子去看它。好，我们就可以看得比较清楚。好，看这边有一个窗，好，这边有一个窗，好，这边有一个窗。好，就这些窗。好，你看我们可以直接在这边就把窗给拉到我们要的那个距离了，有没有发现？好，你看我们就这样子拉。好，你看我们就可以拉到我们要的距离。这个情况就是说，你看我们平面图，我们可以很随性的，就是可以直接用我们的平面图，就可以把3D 的窗的宽度给拉好了。那至于它的高度那一些怎么办？好，这个就是我们要来讨论的，就是说，我们要分享，就是说，我们 ArchiCAD 其实我们在每个案子我们都要很确实的去做一些丈量，就关系到这个窗户离地多少。好，我们都要把它做记录，这样子你在画这个3D 的时候，你就可以更准确。好，你看我们这样子画完了以后，那我们接下来我们可以怎么去检讨我们的窗户？好，我们只要一样，我们就利用剖面线，对不对？你看我们利用剖面线，我们就可以知道这个窗户，像这个是要落地的窗户嘛，对不对？那你看我们只要把这个地方把它落地，看你要落地多少，你就可以把它拉下来。好，然后它的材质也是，或者它的材质是刚刚这个地方是什么颜色？好，你看它这边都有，它这些我看一下，在最下面这边是它的材质。好，材质这个地方，好，我们就把它打开来。好，因为这个是黑色的嘛，我们就把它打成黑色。好，这样就可以了，对不对？是不是很快？好，就来这边，好，就把这一些更改。好，你看我们是不是可以在这边去拉这一些高低？好，然后你说，假设你的丈量的就是说，我们这个窗户离这个是假设是90，对不对？我们就是用这个地方，我们就去把90给拉出来。好，也不用去调整嘛，对不对？我们就直接从这边拉伸就可以了，对不对？你看这边有拉伸啊，我们就把它拉下来就好，对不对？然后你也可以利用这个辅助线，好，假设这些窗台的高度都一样，好，我们就直接这样子做辅助就好了。好，那你看我们的窗户也都好了。好至于你说那这一边的窗户呢，我们一样利用剖面线嘛，好，把它拉过来29，好，就29。好，这个房间我们刚刚已经知道，我们是预设它是90嘛。好，你看这一些模型的材质，好，我们就可以直接在这边改成黑色。好，什么都可以。好，这个也是，这个我们知道这是那个厕所的嘛。好，它可能小小的在上面，好，我们就小小的上面。好，那我们一样把材质改成黑色的。好，你看，很快我们整个空图，好，我们就把它放样完了。那你会说，既然还有梁啊，还有天花板啊，好，那怎么办？好，那我们就回来，我们的天花板的这个地方，哈，因为这个地方我有把这个丈量这些梁的这些高度，我们就这样把它设计出来。好，这边都有。那我们再回来我们的设计楼层，我们把这个打开来，描绘参照打开来换它了嘛，对不对？好，
那我们过来之后，那我们就可以来这边去思考了。文字为什么没有过来呢？好，文字没有过来也没关系。我看一下，好，好，文字没有过来，那我们就，我们可以把它复制过去啦，也可以我们在画的时候，我们来这边思考。好，我们也可以一个思考，没关系。好，因为这个不是很难。好，那我们过来之后，我们看我们的梁，因为我们现在把它当成是我们的描绘参照了嘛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在我们的3D 这个地方，好，我们在我们的3D 这个地方，它描绘参照它就出来了。那梁我们就去找梁的工具嘛，我们就去找梁的工具。梁的工具其实跟我画其他的工具都是一模一样的哈。我们实际上我们也可以不用去管它，好，为什么我都说不用管它？是真的都不用管它。好，好，我们只要这个地方锁点，我们只要在这边把这个锁点打开来。好，啊，至于它的这个位置哈，我们其实3D 我们就可以，我们在剖立面的时候，我们就可以去拉它了啦。只是我现在在想，如果我在这边，我能不能去拉它，也是可以，因为我都习惯在剖面图，但是我现在发现我在平面图宽度也可以先拉好，那这样子更简单。好，你看我们这样子，我们就这样子先拉。好，我们到梁这个地方，因为我们在画梁嘛。好，这些我们都可以先不用管它。好，我们就先把这些全部都拉开来。好，它这个地方，我们如果在这边，我们就把它拉过来到这边。因为我刚刚发现一件事情，它可以在平面图直接拉，我们就先从这边先把它拉好。还有哪边有梁？好，这边还有一只大梁，那我就从这边当锁点来用好了。还有哪边？这边还有2只小梁。好，那这个一只，我们把它拉过来。哇，这样子画图真快欸。好，这边还有一只小梁。其实以建筑来讲，这边一定也还有梁了，哦，因为我们室内设计其实是看不到的。当然，如果你觉得你想要，你也可以给它过来。所以你看，你用 ArchiCAD 的画图，你就发现它可以很随性，你要就要，不要就不要，因为它真的很容易。好，你看一下哦。好，你发现这个梁怎么在这下面？因为它高度我们刚刚没有去设定嘛。好，那也没关系，因为我们有剖面图。好，那我们现在要去看这一只梁。好，那我们就用剖面图来看这一只梁。30。好，你看我在画 ArchiCAD 的时候，我都没有去动脑筋。你有没有发现？我就这样子很随性的这样子画。哦，我想说，我刚好又利用这个跟大家去分享，我觉得也还不错。好啊，这一些如果有看到，我们就顺便往上拉。好，那我们再来看一下我刚刚这个天花板的这个图，这个高度是226嘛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就来剖面图这个地方。好，这个是我的地板，那我就利用2D 的线，我把226给拉出来就好啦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是不是就可以从这边去做这些拉伸，对不对？我根本就不用去管它了，对不对？好，那如果我知道这一只也是226，那我也知道它在这里嘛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你看它比门高一点而已。然后我再来看这里中间这有一只，然后再看我们的丈量，就是这一只245。好，那我们再来看看245，那我们就直接再拉一个245。我那天去跟
去跟设计公司分享这个时候，我就发现，我说你不要用那个学 CAD 的方式来思考，你一定要用建筑的方式来思考，然后你也不要把它当成就是一板一眼，你要让工具，你要让那个工具来配合你，而不是你去配合它，对不对？你看这个梁柱不是就这样子就完成了吗？好啊，这个一看就知道也是跟这个大梁一样的，你就把它拉过来，因为这个是我们自己加的。好，你过来，你看我们是不是都好了？好，你看梁的位置都好了，然后还有剩这两只小的嘛？这两只小的没有问题。你看一下我们的这个，我来先看这个，我们把它拉过来，我们来看这两只，好，31，好，就是这两只，我们来看，我们用我们的丈量图来看看，这一只是265，好，靠右边的那一只是265，就是这一只265，那我们就来把265把它打出来。好，我们就把它给拉上来就好了。好，那这个就把它调整下来就好了，这也没什么。好，另外一个是多少？255。好，那我们再来255。所以，所以，所以很多朋友看我这样子用 ArchiCAD，他就觉得，他就觉得我们画3D 是怎么一回事？好，常常会说我们画3D 是怎么一回事？好，你看我们画3D，我们就这样子我们就在这样子欢乐当中，看我们的整个空间的建模就出来了，然后我们完全没有怎么用猜测的，没有，完全就是这样子啊。至于这些梁，你要变更什么材质，这个就一样了啦，这个就只要这边改成你要的东西就好了，这也没什么。好，这只是改一个材料而已。你知道我为什么我要说我要用梁啊，柱子用柱子，因为它会去帮我们这样子算好。如果你没有去这样分它，它会连在一起，这个图就不好看。好，所以你看我们现在量好了，好，墙其实全部都好，那就剩下地板跟天花板。地板跟天花板那就更简单了，对不对？因为我们这个楼板、地板都设计好了，好，那我们就到地板这个地方，好，因为我们描绘参照也有了，好，那我们就把这个，因为我们都设计20嘛，好啊，地板要用什么？好，地板就是如果我们有那个真正我们未来装修要的地板，那我们就去跟材料商要他的这些照片，都可以直接把它丢进来。好，假设我这个地方，那我就先用这个，我来选一块一样是大理石好了。好，那我们就把这个给弄出来，看你要不要弄得很仔细啦。这个就是看每个人的习惯。好，那我们来看看，你看我的地板。好，你看我的地板就有了。所以你看看我的地板是站在我的设计楼层的下面，就是很完整的20公分在下面。啊，天花板呢？好，天花板也一样的意思啊。那我就来天花板，好，一样来这个。好，然后我的材质呢？我的材质我就用浅灰色，大家看得比较清楚。一样是20。为什么是20？因为我们刚刚在楼层设定这个地方，我们已经20了。好，就是这个原因。如果你当初设计15，那你就写15。对，好，你画错了，你就只要压个 backspace 这个按键就可以。你看我们就这样拉。好，你看咯。好，所以你看我们是不是整个空间就完成了，对不对？好，那如果你说你可能要看比较局部的部分，好，你在画图的时候，你可以把它先关掉，好，或者是你在做最后的时候，你再把这个盖上都可以啊。如果你想要看比较特别的一个空间的话，好，那你也可以用这个虚线把它选取下来，好，它就可以这样子，就可以看这个空间。所以你用 ArchiCAD 它没有任何的那一些让你不清楚的地方，它都是很清楚。你不管在设计、施工、尺寸，它都是很完整的。好，不会说我们在 CAD 画完，然后又要在那个
要在那个什么 SketchUp，然后去画这一些图。我觉得这样子就会有点累，而且常常会对不起来。你看我这样子，你看我的空间，它整个就这样子就放出来了，就是它的线框图。好，那我今天你看我就很随性的，慢慢的我就把整个空间给画完了。好，剩下就是我们装修的部分。好，那我今天就分享这个给大家，谢谢。